炫耀一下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言。刚才拍连条船和自己站条船，渔网混合在一起，因为天还刚蒙亮，我们就前地盘撒网。这些水骨鱼，还有中子蟹哦，3只、4只、5只。这里哦，这些有5斤，这边也有大概有4斤哈，混合起来有9斤，将近9斤了，不错哦。你看，下面又来了，哇！今天啊，有牛鱼啊，好久都没有做到这种鱼，好久都嘛，你看，是啊，抓了第一条牛鱼。在我们这边价格昂贵，因为我们这个海域哦，牛鱼特别的少，一斤最少80块。你看虾，这边虾比较大个头，虾都比较大哦，是个头比较大，15条、16条就1斤，1斤，15条、16条1斤。来，大伯继续，好，继续。你看，一条鲜团捡去啮食，一只，哇，这条还是姜母，单到包天，单到包天，差一点点姜母派它给有了。这种这么大的姜母，一斤是有7条到8条。炫耀一下哦。幸好没有看见死掉了。哎呀，今天怎么情况？混合在一起的。哇，今天怎么下缺也那么多？哎呀，刚才3条船渔网全部混合在一起的，所以虾这个缺盐的比较多，互相摩擦，拉拢，还连排没有说这个火仓，还有这个火仓，这个火仓。都是孙子蟹哦，牛鱼3个火仓。今天捕的可能比昨天少有3斤哦，少比3斤加。哇！不高兴，好高，不高兴。哇！虾哦，蹦蹦跳跳。太调皮了，刚才好像，来，下差不多有10斤哦，10斤肯定是哦。还有松鼠蟹、牛鱼，15块，15块。跳哦！你看，刚才下市场那些中子蟹1斤60块，全部卖掉。还有这些虾，全部卖个清空哦，那个新冠，总共卖了1800块哦，1000块钱，但是没钱可赚哦，因为渔网损耗的特别多，那也没关系，有时候赚，有时候也是说马马虎虎凑合过一天。那这一期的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